今天是春节连假的第一天，高工局也预估将会是除夕前南下交通量最大的一天，全国道交通量的可达110百万车公里，为了平日的 1.3 倍。因为今年的过年还有9天的连假，其实也蛮助于来分散车流。截至上午10点左右，全国道车流量是比去年春节同期减少了9%。交通部长王国材也特地前往到高工局坐镇视察，那当然也点名了一些地雷路段，请大家要好好格外注意。今天目前看起来国道上还是大致顺畅，不过也担心初一到初三这段时间会爆发出游潮，尤其是初三到初五北上返乡，预估交通状况会比较差。交警一早就到苏花路廊前站岗疏导车流。春节连假第一天，虽然天公不作美，但苏花改沿线交通还算顺畅，只有部分路段有短暂车多情况。截至上午，南下车流量较去年同期降低20%。那到目前为止，苏花路廊啊沿线啊交通顺畅。啊，这边提醒驾驶朋友，行驶苏花路廊务必全线开启头灯，以确保行车安全。至于国道交通量，高工局预估29号将是除夕前南下交通量最大的一天。五大易塞路段包括国一杨梅新竹彰化埔盐系统、国三土城关西快关到雾峰、国五南港系统往头城都容易车多。预估全国道双向可达110百万车公里，为平日的1.3倍。其中国五双向交通量为2.9百万车公里。国道5号的部分目前车流也是正常的状态。就上午来讲的话，那由于交通量较低哦，那大概较于110年春节连续假期大概减少11%。就怕国道又塞爆，交通部长王国材亲自前往高工局坐镇视察。今天到10点是早9发哈，初一到初三南下，然后初三到初五北向。这个部分是他们现在预估可能会交通状况比较差的。虽然春节有9天连假，有助于分散车流，但初一到初三恐爆发国道出游潮，提醒民众多利用替代道路或避开地雷路段时段，别让美好假期塞在车阵中。记者郑宏报道。出游潮陆续涌现，特别是中部知名的清水休息站，在春节连假的第一天涌入车潮。业者现在也要加强防疫，在每个角落都要仔细消毒，同时也仔细来控管人流。民众看看有没有做好10连制的防疫措施。商家则是备战备货的次数比平时增加超过3倍。另外，民众为了防疫考量，也自备了消毒用品，更缩短在休息站停留的时间。春节9天连假正式起跑，中部最具指标性的清水休息站迎战返乡出游车潮，第一天人车开始增加。休息站业者备战过年商机，今年备料将比平常多出6倍，各家业者一天补货次数增加3倍多，买气完全不受疫情影响。温度正常，好要发送哦。不过最近疫情升温，休息站防疫也得做到滴水不漏，工作人员门口站岗一一检查民众手机，确认是否有做好10连制。另外这边门口地板确实消毒，避免群聚，民众口罩戴紧紧，还有妈妈自备香皂让小朋友到厕所洗手使用，不少人更是尽量缩短待在室内的时间。口罩还是要戴好，尽量就是来了就买东西就走，就不会停留太久。喷酒精跟那个戴口罩都外出都是要配戴好了，要防护自己。目前我一个小型车的一个停车场大概3成满左右的一个车流。除此之外，业者也减少用餐区座位，加设隔板，做好人流管控，要让民众能安心休息采购。记者洪金明台中采报。还有一条传播链就在高雄地区，疫情还烧到了北高雄。民众拍下28号晚间在大寮区公所出现了好几辆防疫巴士，掀起恐慌。因为日前大寮区的一家三口，妈妈带着2名儿子前往宜兰旅游后确诊，足迹还遍布了大寮地区，包括了邮局、超商，甚至儿子还到幼儿园上学。现在警发局也表示，民众不准边走边吃，而且还框列了采检对象，好多人都被载到了防疫旅馆要隔离。疫情持续延烧，知名的餐饮店，像是高雄的丹丹汉堡、刘家便当、邓师傅，都已经自主防疫升到3级，禁止内用。
民众拍下夜晚的大寮区公所出现好几台防疫游览车，又有人被载去防疫旅馆，引发恐慌。对此，卫生局证实，当时是针对确诊者狂猎对象，裁检后在区公所集合，统一送往防疫旅馆。只是狂猎人数要等到下午记者会才会说明。疫情烧到北高雄，住在大寮的一家三口，妈妈和两名儿子到宜兰游玩回来确诊，包括邮局、幼儿园和超商，甚至跨区到凤山十二锅都有足迹。高雄民众人心惶惶，还蛮可怕的，就到哪里都要戴着口罩啊，做好防疫消毒。是担心啊，因为很可怕啊，要保护自己呀。面对疫情持续延烧，南部知名的丹丹汉堡也出现足迹，现在开出第一枪，29号起所有门市禁止内用。其他还有像是刘江便当和邓师傅也自主防疫升三级，贴公告禁止内用，只供外带，推出外送3公里免费，让民众在家安心用餐。我们保护顾客的安全，禁止内用，因为疫情严重啊。另外，针对其他内用餐厅是否持续稽查，宣导加强防疫措施，要求相关的十连制，然后口罩以及手部的清消、量测体温区，也可以看到业者有提供一次性的这个手套。店里禁止边走边吃，离开座位也要佩戴口罩。直到除夕夜，市府将会稽查超过400多间餐饮场所，维持良好用餐环境，才能防堵疫情过好年。记者陈耀志远，高雄采访报道。现在还传出大同公司位在桃园的工业园区有2名员工确诊，分别是在家电厂跟系统事业部，其中一人是派驻桃园市府资讯中心的驻点人员。对此，卫生局第一轮框列个案同住家人，还有市府机房10名同仁，目前的 PCR CI 检都是阴性。桃园市长郑文灿也表示，和确诊个案在市府酒楼工作的所有员工都要做 PCR， 快筛的结果也都是阴性。桃园大同园区大门口严格管制，也提醒进出员工或厂商停车量体温，防疫小心谨慎，却传员工确诊。昨天有大同公司哦，那么2位员工确诊，那么一位是派驻在市政府资讯中心的机房的驻点人员，确诊2名员工分别服务于家电厂和系统事业部，而其中一人还是桃园市府资讯中心的驻点人员。卫生局第一轮框列个案同住家人以及机房10名同事 PCR 都是阴性，居家隔离中。而另外和个案同在市府酒楼工作的资讯科技局以及研考会人员也被框列采检，幸好初步快筛都是阴性。我想酒楼要当作是这个风险区域，那其他市府大楼跟综合会议中心也要当作次风险区域，一律都要做快筛跟 PCR。 另外28号新增一例感染源不明的越南籍移工，进一步医调也发现个案曾带女友到前都相关确诊者经营的美甲美容工作坊做睫毛，因此初步研判感染源和前都群聚相关，是否加速框列和溯源，要尽速阻断桃园多条传播链。建筑集团报道。